花莲的仁和甲大清水崩山造成新竹江河火车败马这个事故，目前受损长的车厢是按算送回去原厂来修理。不过，这火车的零件就拢爱为日本来叫货，唔知影到当时才会当修理好势。也那当地观光业者是各一届甲政府发声，讲若是连铁路的安全拢无在调处理，后日啊恐惊就无旅客会惊卡到啊。 礼拜早起也受一寡旅客要坐车，受土石流影响，一度单线通车的河林到总德段，虽然拜六下晡已经畅通，不过考虑行车安全，西正线列车会以30公里慢慢通过，上行列车有高拢会慢5分到10分。他们应该安全了才给我们通行。对，天气很好的状况下，我们会带小朋友来。没有交通就没有观光，这样子的意外已经让我们现在已经面临到一个雪上加霜的一个地步哈。 行政院决定，交花莲旅游休大补助部分比价率拢是1000块，因为代替土石流事故提前到6月24日。也过花莲旅宿业者讲，订房率一万增加，因为甲铁路安全有真大的关系，希望相关单位加强安全的管理。这摆互土石流冲击受损的事故列车，代替初步检视，第一车厢车门歪去，第二、第三只车厢连接器凹断，后续会甲列车送到机务段，由原厂列入技师进一步来检修。 在台东跟七堵都有日立的这个技术团队在，所以必须要依照这个我们的段里面，他们才能详细的检查，详细检查确认受损的地方。 另外，对行政院要求代替重新检测编谱过境系统功能，代替讲24、81会邀请相关单位到这摆以外现场会勘，对着溪水土石一流出来，安怎甲现有过境机制来结合，是不是另外有专人监测汇报，会进行专案会议，并且提出地中长期改善报告。记者综合报道。